俄羅斯戰爭機器全面開打，出動了包括它的彈道飛彈、無人機狂轟，在這幾天狂轟基輔哦。那麼普丁呢，現在掌握了戰場的主導權之際，烏克蘭的部分也同樣攻勢非常的強烈，他出動他的長程無人機突破了2700公里來做反擊。同一時間，今天會關心的另外一個議題，還包括了中國是否有伸手要介入在俄烏之間的調停呢？今天這些議題我們會一起來做關心。歡迎觀眾朋友在留言區留言跟我們做互動。如果您認為這一場俄烏戰事打到現在，目前為止俄羅斯比較佔優勢，留言寫1；如果您認為烏克蘭看起來比較佔優勢，留言寫2，跟我們一起做更多的互動。好，我們就來關心到是現在呢，烏克蘭最大的問題，上次我們也聊過了，就是它的防空攔截系統嚴重的短缺，所以俄羅斯再度的趁這個時候升高他們的攻勢。最新消息我們要來看到的是，俄羅斯連夜的對烏克蘭的首都基輔發動的這一場大規模的空襲，除了發射它的彈道飛彈之外，更是出動了大量的噴射動力無人機，而且是全天候的襲擾，造成了3人死亡，還有數十人受傷。基輔在這幾天是遭遇了2022年，也就是俄羅斯跟烏克蘭打起來以來最猛烈的一場襲擊，這是來自於基輔市長的最新發言。那麼我們看到這一次呢，俄羅斯的攻擊目標來自於這個烏方的說法，已經不是只是在軍事設施了，它開始擴大它的攻擊範圍，包括到了民用的基礎設施，還有包括在首都它的救護站大樓等等。街頭上大批的居民則是呢抱着他們的床墊，而且也開始攜帶各種的日常生活用品，躲進了地下的避難所。看起來在當地的狀況已經非常非常的慘烈哦。整體來做一個統計，俄羅斯光是本月7月份的大轟炸已經造成當地烏克蘭當地超過100人的死傷哦。另外一頭，我們來看到烏克蘭的攻勢也同樣其實是非常猛烈的。這一次烏克蘭的最新消息，它首次採用了這一個，今天等一下我請張將軍來幫我們看的哦，這個是升級版本的 FP1 的這一款長程攻擊無人機。好，這個長程無人機呢是發動了这個開戰以來最具戰略威懾力的一個升空打擊哦。來自軍事專家的說法，他把戰火一口氣推到了俄羅斯的腹地之內。那我們來看到這款升級版的無人機有什麼不一樣的地方呢？它主要是透過呢增加它的油箱，可以把它的航程增加，從原本是1600公里大幅增加到2700公里。再搭配這種低成本、大量生產以及抗干擾等等的能力哦，它是可以直接攻擊到當地的這個是鄂木斯克的煉油廠。鄂木斯克為什麼這麼重要呢？因為它距離前線哦，在俄羅斯的前線只有數千公里而已，被俄羅斯視為是很重要的能源安全大後方。重要的補給其實都在這個煉油廠哦。所以呢，我們看到這一次的襲擊，真正震撼這個莫斯科的不只是它的煉油廠受損，而是說俄羅斯長期依賴的縱深等於被打破了。現在可以烏克蘭攻擊的範圍更廣了，從莫斯科周邊到黑海，甚至深入到西伯利亞內部。好，所以節目一開始請教張將軍怎麼看？先看俄羅斯發動大規模的飛彈無人機，持續的轟炸升級，烏克蘭反攻2700公里打俄羅斯的縱深，它的腹地。俄烏誰主導下一階段的戰場？張將軍怎麼看？我認為現在這個烏克蘭發動新一波的無人機攻勢，對俄羅斯的大後方，尤其是能源設施、能源儲藏站來實施攻擊，儲油槽也好、煉油廠也好，等等這後勤設施來實施攻擊，讓俄羅斯在能源這一方面缺乏，因為缺乏就沒發揮強大的攻勢，因為作戰就是巨大的能源消耗。你所有的戰機、飛彈也要燃料哦，坦克、卡車。這些所有的火炮的這個運送，全部都要有依賴這些能源，沒有能源就沒有任何戰力，啊，就是這是非常簡單的。那現在烏克蘭就對俄羅斯的這些所有的這些能源設施，尤其前線的打完了，打後方的，那我認為這是一時的，烏克蘭可以取得一時的戰術上的勝利，但是我們知道20時的駱駝比馬大，這個到最後還是俄羅斯還是會贏，因為俄羅斯它整個戰場的節奏還有。他這個對這個烏克蘭輪番的報復，尤其是基輔這一方面，那他這一方面是不會持續、不會間斷，會讓這烏克蘭在這一方面
會窮於應付，而且所有的戰爭竟然戰場是90%都是在烏克蘭，所以烏克蘭是吃虧的，因為你在你的國家裡面打，那你就是吃虧。那甚至現在我認為俄羅斯要改變一個作戰的方式，就是針對烏克蘭無人機的組裝中心，因為烏克蘭到現在為止不會生產零件，它會組裝從歐洲各國給烏克蘭這些零件，它組裝成無人機，然後對俄羅斯發揮攻勢，是這樣。那將來整個的作戰的環境已經改變了，無人機是戰場的主角，步兵、炮兵、裝甲兵最怕無人機，步兵看到無人機就沒轍了，不知道怎麼辦，對着它就衝過來爆炸。那個炮兵那個火炮，他這個無人機過來對着火炮那個發射的那些幾個官兵炸去又沒轍了。裝甲最怕無人機，它上面掛了這個船架的飛彈，所以步炮裝沒有用了。將來就是無人機的天下，但是會變成大量的無人機，幾百萬架無人機都會出來。那這樣子的話，看那還有能夠有沒有電戰能力，有沒有辦法抗干擾？因為無人機可以做滲透的攻擊，它只要做蜂群戰術、螞蟻雄兵飽和攻擊，做個滲透攻擊，你這個再怎麼攔截，還是漏網之魚就把你毀掉。所以將來的戰場的主角，是由平面已經走向立體，那無人機是最廉價的立體作戰工具。好，謝謝張將軍。那烏俄現在誰比較能掌握整體的戰場？等一下也特別請酈將軍來帶我們看。那其實這場俄烏戰爭打到現在已經超過4年的時間了。現在有一個關注的點哦，因為我們覺得非常的特別，拿出來特別討論。烏克蘭的外交部證實一件事情，說外交部長這一位是瑟比加，收到了中國大陸的外交部長王毅的邀請哦，可以赴中去這個拜訪。那麼外界關注，難道中國大陸正式的要介入調停當中了嗎？那烏方已經說了，已經向王毅來呼籲，中國應該要支持來推動停火，發揮更積極的一個角色。我們看到烏克蘭在這個時候也提出了4大的停火條件。好，CG來看到第一個，要求美國提供具有法律約束的安全保障；第二個，在國際夥伴支持之下，直接派遣部隊進駐到烏克蘭，保護烏克蘭；第三，加入歐盟；第四，要求國際社會提供持續的軍事援助。先來看中國大陸它的態度到底是什麼？難道經過這麼久的時間，終於要介入調停了嗎？那酈將軍怎麼看？我覺得對於俄烏戰爭啊，你不能光從一個外交動作或一個軍事的戰術行動你就來這個做推論，而必須你整個包裝起來一起看哈。怎麼講呢？我們都知道，其實軍事行動一定是跟後續的政治動作有相關聯的。那從我這件事情，我們特別從之前俄烏剛開始開戰的時候，烏克蘭澤倫斯基態度有多強硬了。那時候我記得第一時間在2022年雙方一開戰的時候，中國就是擺出一副勸和促談的這種，希望雙方能夠坐下來用政治方式來解決，也提出很多具體的政治解決的一個建議。可是那時候澤倫斯基不理他堅持要打到底認為他有那時候澤倫斯基會有這種做法。就是他認為有美國當靠山，有北約當靠山甚至於這種整個中間過程之中，他還指責中國說你們提供了俄羅斯相關的軍事援助但事實上，中國對俄羅斯你不能說是軍事援助了，有一些是軍民兩用的器材啊，譬如說是這個一些無人機，你是軍民兩用，那俄羅斯把它拿來做戰場上的這種武器但是那時候澤倫斯基就這個來講，一直在這個指責中國大陸，但是烏克蘭自己從來沒有考慮到說自己用的無人機也是很多的零附件，很多的晶片也是來自中國大陸，所以那時候澤倫斯基態度很強很硬。那為什麼現在澤倫斯基願意這個在跟中國大陸談？我覺得從戰場上面來看，第一個大概就在上個月這個烏克蘭突然對俄羅斯發動了大舉規模的無人機的攻擊，然後也造成俄羅斯這個在能源方面很大的損害，包括它將近被毀掉1/3的煉油廠，包括到俄羅斯自己是產油的大國都要回頭去跟日本買航空用油，跟這個印度在買油那這次來講，我們剛剛講的，它的這種 FP-1 的這款無人機居然可以攻擊到2700公里。2700公里是什麼概念呢？美國的戰斧巡弋導彈也不過是打2000公里，它攻擊目標比這個美國戰斧巡弋飛彈還要遠。
那如果說按照這種情形來講的話，烏克蘭在這個無人機的作戰上面，我們看出來很明顯的在這方面具有優勢。那為什麼這時候它具有優勢，它反而要停下來，去中國，請中國出面來做勸和促談？我覺得很明顯的，他就想要借着這一波的攻勢，來這個來達到他要求談判的一個目的。我們都曉得，你在談判桌上面你想要到的，你必須要在戰場上面也必須要得到。所以澤倫斯基他是不是覺得說，借着這一波的這種無人機的攻勢，他可以逼迫俄羅斯來接受談判？但是我覺得這是不可能的事情，因為我們這時候看到普京已經說他已經奪取了這個庫皮揚斯克這個烏東裡面3重鎮的一個重鎮，他已經奪取下來。而且我們看到澤倫斯基已經穿上軍服，即將發動一場秋季的攻勢。所以我覺得烏克蘭打的這場想要借着無人機攻擊迫俄羅斯願意接受和談，我覺得打的這個算盤可能已經是這個不太可能會這個達成他所望的一個要求。好，所以現在看起來这個俄烏戰爭是不是難以停下來了呢？因為剛剛將軍幫我們提到了，烏克蘭準備好要打的秋季攻勢，俄羅斯則是可能很快的要出動他的120萬大兵來打下一場的戰爭。尤其普丁已經表態了，他現在說呢，我的戰爭目標就是頓巴斯地區還沒有完全達成，所以他不會停火。看起來會成為一個長期的消耗戰嗎？那漢庭又怎麼看？先看這個俄羅斯哦，普丁呢在6月底統一俄羅斯黨大會當中說，俄羅斯處於命運攸關之際。7月3號呢又穿着軍裝視察，宣布要盧甘斯克全境解放，康斯坦丁諾夫卡完全控制。也就是如果現在停火，那俄羅斯雖然佔有部分的土地，但對內就很難宣稱我們特別軍事行動達到了完成的目標。如果拿下了頓巴斯地區，至少可以對國內交代，我們完成了核心的戰略任務。對普丁來說呢，停火不是單純的軍事問題，而是整個政治上的敘事問題。如果依照現在的前線來做暫停的話，那頓巴斯現在剩餘的地區，就是我們打了這麼多年都沒打下來，那未來就永遠都打不下來啦，對吧？那你怎麼對得起從2022年以來付出這麼多，你不都白打了嗎？所以一定要有一個好歹像樣的勝利交給國內。這也才會是為什麼近期會有前線的講說，莫斯科內部的人認為我們是不是就見好就收啊，就打到這邊為止啊？被普丁立刻訓斥。所以普丁認為就是我再多打一打，我就可以拿到更好的停火條件。那當然不願意坐下來談。但是這個想法呢，澤倫斯基也這麼想。所以這個澤倫斯基說，我現在決定談判的是戰場，啥意思？因為目前呢，無人機產能大增這個可以達到幾百萬架然後呢，它的這個去突襲俄羅斯的煉油廠也生效，導致俄羅斯進入了能源的短缺狀態。澤倫斯基覺得我再炸個半年，搞不好你俄羅斯的後方就崩了，對吧？那我晚一點談，可能可以談到更好的條件。所以雙方現在都認為，我搞不好再撐一撐，牌更好我搞不好下一把牌更好。那我幹嘛要先急着認輸來做投降呢？誰先坐下來，誰就虧啊。那但是另外一方面，烏克蘭呢，他也提出了這個所謂的安全保障國際部隊什麼歐盟要保護我等等的。2026年北約的安卡拉峰會也承諾未來呢還會繼續提供軍事的這個訓練協助跟軍事的裝備等等的。所以美國跟歐盟的策略絕對不是說今天打完明天就散場，而是要把烏克蘭繼續武裝未來呢繼續的去防堵，或者說繼續對付俄羅斯。那這對俄羅斯來說又增加了一個拒絕談判的核心，因為現在兩個人打架，如果我們單純只是說好啦別打了，看起來很容易，但是俄羅斯也害怕說，那你現在打了只是暫時休息，你搞不好休息完之後你又繼續打我。烏克蘭現在所提出來的也是一個要安全的保證，就是說我如果現在不打了，那你美國跟歐盟要來挺我你挺我怎麼挺我？接下來之後俄羅斯不要再來繼續打我。所以双方現在其實是2個心情第一個心情是現在我覺得不急着談，因為我再打一打可能打得更好。那第二個現在不急着談，為什麼？因為談完之後搞不好你又要來打我，現在只是暫時性的休兵。所以只要雙方的這個死結沒有辦法解開，真正的停火就很難落實。好，謝謝漢庭。那我們休息一下，馬上回來。
觀眾朋友們，我們要開會員頻道啦！因應呢美中、中東還有印太的亂局，你看到的是新聞，我們看到的是背後誰在操控這個世界。加入會員可以取得獨家視角的通行證，你將優先取得更深的觀點判讀，包括了核心真相分析、歷史脈絡拆解、局勢推演邏輯。同時解鎖會員勳章、優先互動權、問題解析、幕後花絮，支持我們制作高品質的影片。點擊下方的加入鍵，一起成為戰友吧！我們會員頻道見。